怎么不走了？今天是我重新认识你的一天，你跟我想象中的完全不一样，比我想象中的要更接地气。但是我就是喜欢你的率真，喜欢你的洒脱。是你让我知道，原来生活还可以像现在这样。所以我希望，以后你可以拉着我一直跑下去。小袁姐，我的余生就交给你了，你可千万不能把我抛下了。我答应你，以后我再也不会逃跑了，就算要跑，我也带着你。是我深爱的你呀，等待着像银河海天一线的晚霞，无尽的美好我只有那么一刹那，向往的一刹那。每天小路跌跌撞撞，害怕这怕那，见到你之后又开始说胡话。我们回去吧，把事情跟爷爷都坦白了，我要光明正大的跟你在一起。以后无论遇到什么困难，我们一起面对。